你以前反核过吗？我在2017年以前都是反核的，绝对反核的，因为那个时候也不是说反核，而是认为说这个核电就是讲不好听，就是当时的执政党搞出来的这些玩意儿。那时候其实把反核跟反威权跟自由民主跟这个希望自由民主通通画上等号了。对不对因为没办法我想我们这一代的人我这一代的人都经历过那个年代，对不对？我念大学的前一年中美断交，对不对？我念大学的那一年68年就发生美丽岛事件，所以这个就其实整个台湾的民主运动就从这个时候开始的嘛。我补充一下，就是因为我当年长期跑民进党，民进党其实有一个叫做公投，我要公投自决，对是。可是公投自决在美国人的压力下，我们是不可以针对国家主权做任何的这个挑战的。是，所以那时候其实林义雄很清楚，林义雄一辈子我就是要通过公投建国，可是公投我又不能去公投马上去挑战最敏感的，所以他选来选去，核四变成一个最好的议题。他为什么要核四公投？因为为什么要千里苦心，变成核四是一个等于说民生议题，它是一个生活的议题，用这个来公投它的这个，所以它慢慢变成了这个民进党的神主牌，不可动摇，它有点变成很诡异的。好，那我要问说，可是现在已经到了 AI 的时代，到了用电量的时代，我们再来看这张图，就是黄仁勋讲的，你未来一定是要进到了 AI 的时代。你要进到了 AI 的时代，谁有 AI 最强的算力，谁有 AI 最强的能力，谁就能够作为强国。那这个5个层次里面，晶片我们已经非常强了，我们当然也希望去做好的基础设施。可是我刚刚讲的能源层这一块，我们是非常缺的，而且这缺乏非常严重，缺到荒谬到说我们可以做出晶片，我们可以做机柜，我们可以做出资料中心，但台湾就是没有电力可以支撑我们的运算中心。那这个部分，民进党现在开始，我觉得也在改变，是也在改变，开始投说，可以说 XMR 就是一个所谓的这个小型的这个模组化的，对，不管，因为我已经不能自打嘴巴，核四我已经回不来了，我可不可以换个方式？好，现在真的是没有核电，我就不能应付未来的 AI 世界吗？对台湾来说，我想恐怕是，除非大家愿意烧更多的煤，或者是有更多的地方能够来盖这个天然气的储存槽，大家就放在大家反正就会离人越来越近嘛。对不对？那要不然就没有办法烧啊，我们就是需要燃料嘛。简单说，我们需要燃料啊，燃料就这么多种，对不对？那没有燃料的就是再生能源，风很好，可是不稳定；太阳很好，对，我们也希望盖，可是我们能够土地就这么大，对不对？能盖多少呢？真的能够把所有的可以用的地都不管农地不农地，不管好不好用，全部都拿来盖太阳光电板吗？对，它发生的问题，大家已经看到很多这些不好的事情。对，所以它适度的发展没错，对不对？我们不必为了中午很热，所以我再去多盖一个电厂，我多一些太阳光电板，我把这个中午的热撑过去，就解决了，这是一个好办法。所以它应该适度的发展，可是全部靠它不可能。对不对？因为它需要的是一个稳定的电，它不稳定。好，所以对台湾来说，我们如果未来真的还是想要发展 AI， 其实不光是 AI， 而是我们光是要把这些台积电的晶片、封测都能够做起来，对，它就需要大量的电。光是做这个本身，对，你不要说不要说资料中心了，如果加上资料中心，那就不得了了。对，所以这个问题。我想的确这个值得大家一起来思考吧。可是像大家问说，那我们现在核电已经变这个样子了，核四都已经封存了，甚至核四的燃料棒都已经拿到这个我跟您报告一下SMR 很好，可是问题是现在还没有商业运转的这个状况，所以呢，简单说叫做远水救不了近火。我们台湾能够再等10年，等这个 SMR 成功了，商业运转了，然后我把它引进吗？我们现在要解决迫切就是燃眉之急啊！你现在就没有电啊。对，我们能够让我们的 AI 算力中心10年后再成立，10年后再来帮台湾算台湾的需要的大气候运算需要的大交通运算，不可能，因为你就落后10年了，对不对？所以我们现在就要，可是现在就没电，对啊，那怎么办呢？对，那这个，所以我想现在可能执政党应该也了解，所以核二大家应该都看到这些消息了这里面有很多错综复杂的事情了我觉得。我以前不是政治人物，现在也不是政治人物我只是在做我一些专业的事情。但是呢，过去现在的这些目前在台面上的政治人物，应该对于发生了什么事情，应该都很了解。但是我觉得那些都过去了。大家如果看到未来，
对，我们想办法让我们的台湾的能源的韧性真的更强一点。核二、核三，赶快让它开始发电。那也请我真的在这边再次的呼吁哈，请这个大家好好去思考一下，我们花了3000亿，那么多的工程师做出来这个核四，就在那边。从2014年一直封存到这个2024、2025都还在封存的，这个现在都想办法能够保持得很好的这个核四，那是我们其实在这个就在手边的可以用的，它可以发270万千瓦，一个核四厂等于台中火力发电厂的5部机组，不值得大家想一想，我们拿来用吗？半个台中发电厂，对。不值得我们把它拿来用吗？这个地址都是美国的专家们帮我们选的，这个厂里面的设备是日本的专家们帮我们一起做的，日本有一个火力发电这个核能电厂，最近有一部机组刚刚发电，叫做博奇一宇。你说在日本？在日本本土，这是最新因为这个中东危机，因为这些能源的问题，所以他就让他这个高市早苗首相还有当地的政府就让他毅然重启发电。他的这个核四就是跟这个电厂里面的这些机组一模一样，就是所谓的先进式的废水式的这个反应炉。总之这个都是坦白说，这个我本来也不会啊，人家就说你这个医生你懂什么这其实这是说那个核四的最后一任厂长最后这个封存的厂长汪博辉厂长教我的啦。我也去看过核四，但是呢很不幸就是我去参观以后。因为我在这个网络上面拼命宣传说大家应该多去看看了以后你就知道这个核四到底要不要封存，到底能不能继续保留，能不能为台湾发电，你看了就知道了。但不能进去了。后来就台电就说不行以前都是开放参观的团体报名都可以，但现在就从那个应该是2018年的5月多到6月就封存了，到现在。好，那副长就是门关起来，不是封存，就门关起来，不让大家参观了。对，您刚才提到就是说，因为我们现在选址就是说，不管你今天在万里，不管你现在这些，都是当时美国人帮我们选的，因为我们当时其实我们的核电组是跟美国的是。你说要再做新的很难，那可是问题好了，我现在要做核二，但核一这太旧了。像讲日本的311宫城大地震，它其实基础跟我们核一是一样的，那是非常老的基础，那个水冲来那就会出问题。可是核二核三也用很久了那核二核三可以用吗？核二核三这个我个人的了解了，还有我这些研读的这些资料，我认为就是绝对没问题的，还可以用。因为像比如说核三，它才刚刚停下来没多久啊，对不对？那核二也曾经停下来，然后后来又重启啊，也就是在赖清德这个总统担任行政院长的时候啊，所以这些没有道理不能用。美国的核能机组都让它用到80年了。那我们不过才40岁，80岁的人都还在这边跑得活蹦乱跳，那我们才40岁，怎么会比他差呢？这个不可能。那这个，所以我认为在技术方面的问题，现在应该都还不是问题，不过未来就难说了。原因很简单，因为在这个政治的影响跟政策的引导之下，这些以前念核工系的人是脸上有光的，像王博辉厂长那个年代。核工系是全台湾的前几志愿，对比台大电机绝对不会差的，因为政府在支持核电厂，所以每个核电厂的这个精英都送到国外去训练，然后你才有办法来，那个是台湾的命脉，对不对？但是所以大家其实是脸上有光的。那现在呢，政策这样做，念核工系好像是原罪，对不对？你就是被诅咒的。那谁要念核工系？连名字都改了，已经没有核工系了，清大就叫做这个已经名字都改成别的系了那当然这个就很可惜。所以意思是说，最后这些人才都流失了。我们想让核能电厂发电，还有人吗？对，也可能很难做到了，因为核能电厂里面的这些要求非常非常高，因为它不能漏气，它不能漏水。那个大的反应炉有8个足球场大8个足球场8个网球场大的一个核反应炉，很高的这个核反应炉，它里面呢又不能漏气。这么大一个空间是不能漏气的，有8个网球场这么大。对，所以不能漏气的。他们为了让它不能漏气所做的测试，网络上面现在还有 YouTube 的影片。那时候王厂长他们就是因为，王厂长告诉我说，就是因为他们做的太快了，太快以后呢，这个核电厂就可以很快就可以发电了。他们的估计当时2014封存之前，大概在1年就可以发电了。当然，它一旦发电以后，那就无法回头了嘛，所以就一定让它不能发电。对，所以绝食就出来了，政治压力就出来了，最后就封存了。坦白说，我个人认为啦，
这是对全体台湾人民的不幸。为什么？因为台湾现在呢高龄少子化，大家都很清楚，我们越来越老了，对不对？没有小孩了。那台湾的各种问题这么多，我要发展这个，我要发展那个。光是要让大家愿意生小孩，我们就要花很多力气，对不对？啊，那我们比如说，希望企业界你要对员工好一点啊，对不对？你要让他多放假啊，对不对？大家那个买房子买得起啊，他才敢生小孩啊，否则怎么生呢？这些都需要钱。那我们把钱拿去买风电，买光电，一度电费比买核电贵3块，贵4块。钱就是钱，你要怎么配置？对，你拿去买能源，买电，你就有竞争力的吗？没有，买电只不过是基本嘛。可听您这样讲的话，我会有一个困惑说，那如果是这样，就算我也觉得核能是一个选项，对台湾来讲非常重要。可是如果再这样子的话，那核能在台湾几乎已经没有空间了。我们还有一点点时间，但是这个得真的大家要坐下来。我其实常常在想的一件事情，就是说大家可不可以让能源和健保脱离政治的范畴？因为健保每个人都需要。但是没有办法往好的方向走，这是我从医疗方面来看，对不对？大家明明知道有很多应该这样做，应该那样做，可是不敢做，因为做了会没票所以就你骂我，我骂你。能源也是一样，台湾哪一个人不需要能源？什么产业不需要能源？未来需不需要能源？这大家都很清楚这个答案。可是呢，你如果因为这个答案，大家都知道这个答案应该是什么像是一个正确的方向，可是却因为政治的利害、算计。因为你吵我，我吵你，因为我怕我这样讲会没票，你那样说会有票，那我们就对于全体台湾国民来说，我们能够做决定的时间就浪费了。好，那副长，您当然是医疗专业，那你也做过医院的管理阶层，您现在又在政府部门做事，你非常在乎这个资源分配。你说现在台湾我如果是用天然气，我现在用这些能源的部分。它其实是一个非常严重的能源措施，它会造成非常严重的浪费，甚至你这个浪费，你说竟然到了5兆元。如果今天的能源不要这样子浪费的话，其实对台湾的社会福利、对台湾的医疗的这个安全、医疗的体系，都会有很大的帮助。当然啦，比如说如果核1、核2、核3假设核1还 OK 的话核1、核2、核3继续发电加上核4，我们每年可以发600亿度的电，对不对？那一度电，我一度省1块，我就省600亿；一度2块，我就一度省2块，我就省1200亿。所以可以省下非常非常多的钱，每年1年600亿。对，每年一年超过1000亿、2000亿以上。所以25年1年2000亿就是5兆。5兆怎么算来的？就是我本来我维持核能发电，你要继续去做离岸风电、做太阳光电都可以，不冲突嘛。我电不是越多越好吗？对不对？那我便宜的电，我让它每年可以帮我省2000亿。这个2000亿拿来，我花一些钱去做 AI 算力中心，让台积电这个 AI 就可以做得更好，让我们年轻人更容易找到工作让我们的这个教育可以办得更好，道路更好。这个不是把我现在就可以省下来的钱，让这一代的人赶快得到一些幸福。但是谈到这个东西的时候，民进党就会有一个说法，就说那核废料放你家吗？因为他们的所有的逻辑就是说，好，没有错，我也知道核能很便宜，我也知道核能的发电效率非常的稳定，我也知道它是非常好的积载能力，可是它的累积成本是非常大，因为你未来要处理这个核废料，甚至它的只要发生任何的事情，包括我们看到车诺比事件，我们看到了311工程大地震，你只要发生任何的事情，那以台湾这样的一个小岛来讲，它是一个不可承受之重。这个我跟您报告，其实311也好，三里岛事件也好，其实这些原因他们都研究得很清楚了。总之呢，没有完美的能源，我承认没有完美的能源。你要烧油，油就是来源，中一样，它会控制你的油，对不对？油污染非常重，所以我们唯一的这个燃油电厂就是基隆的协和电厂，也不敢再烧油了，马上要结束了。那你烧煤，那煤大家应该不喜欢，没有什么干净的煤。对，它的污染很大这个氮氧化物、硫氧化物其实都非常多，对人体健康非常不好，对不对？来源相对稳定，可以存2个月、3个月，可是它有很多缺点。所以刚刚提到核废料的问题，其实每一种能源都有废料，烧油有废料，那些污染；烧煤有废料，那些空污，对不对？那些这个引发这个可能致癌的各种这些相关的这些污染物。然后呢，烧天然气污染比较少，对不对？可是它很贵。它不稳定，它就只有11天的存量，对不对？
然后中东的运输也是问题，港也是问题。我们有多少个地方可以去建这个天然气的专用接收港呢？再怎么建就那么多了，为什么抗争这么多？因为它一建，大家就很多事情都不能做了，对不对？所以，我烧油，我烧煤，我烧天然气，我也可以烧核废料啊，我也可以烧，我也可以用核燃料。核燃料每一个东西它都有所谓的废料，包括天然气都有。只是的这些天然气也好，煤也好，它烧了以后，它就把污染排放到空中。你知道吗？我们不知道，因为台北附近电厂没有燃煤电厂，可是台中人知不知道呢？台中知道，高雄人知不知道呢？当然知道啊，他就是烧煤啊，他就烧给你看啊。你喜欢吗？没人喜欢。对，我当然不喜欢说核废料放我家，可是这是气话，对不对？核废料因为它最大的好处是它可以被锁起来。对，他不喜欢我们没有办法，现在没有一个很好的又便宜的方法立刻解决它。可是我把它锁80年，我把它锁100年，锁100年你会浪费很多资源吗？不会，我要找个地方把它存起来就好了，对不对？我们一个大安公园的面积就可以把台湾的核废料通通锁进去。但是你要多少的空气，多少人的肺才能够处理那些烧煤的、烧油的污染呢？对，这都是选择。所以这些所有的燃料它都有废料。现在的核废料是不是说我用现在的核电厂的多余空间，我就可以进行储存吗？对，这个当初核2、核3他们没有想到这么多，但是核4他当时就把他的所谓的这些用过的核燃料的储存空间全部都放在他的厂区内了。所以核4其实是一个日本人都羡慕，哇，你们怎么设计这么多，设计的想到这么多事情。但是核2呢？现在我们在中央政府也在考虑重启了。当初它是卡在说，它没有那个室外储存厂，对，但是现在室外储存厂也盖好了，所以就放在外面等着它风干，因为它就是热，所以它要摆在外面。本来呢，它刚刚用完要浸在水里面浸一段时间浸完了这个温度更低了，它就可以拿到外面来让风吹就好了，就这样。你就算站在它旁边，其实它也可以做到完全没有任何辐射外溢。所以其实这些都是那你不喜欢核废料，我了解。可是你喜欢燃煤所引发的空污吗？你喜欢这个燃天然气所引发的空污吗？你也不喜欢。那我们怎么办呢？我们必须做选择。另外就是核四在台湾讨论很久，因为我觉得像我担心就是盖停停，盖停停，盖停停，一个东西盖停停，我还能够相信它吗？那核四还有任何的机会吗？所以这个其实也很容易讨论嘛，因为毕竟我们都不是专业。那就打开来，让真正专业用最严格的眼光来看，它不 OK 嘛？但是你让他从头到尾都不许人家看，所以你至少要有个可能性，对吧？对不对？那如果打开来让大家看得清楚，对不对？那任何反核的人，欢迎找到这个反核最厉害的专家们这个核电厂的专家说你这里不好，那里不好，通通不可以用。好，那如果真的不好，那就不要用啊，是对不对？但是我们现在叫做我不许你看，你不可以看，它就是不好，它就一定是完蛋。这恐怕说服力不太够了。好，副长，你有一个工作或者你有一个政绩，是一个大家没有注意到，是你在台大医院的时候，你是最早推低剂量的这个所谓的肺检测。你到了桃园市，你也做了，但让很多桃园市人非常的感谢，因为我及早发现，这几年来真的有这么严重吗？而且那个跟我们的空污真的有关系吗？那这个燃煤，我知道，现在我看过一下那个整个的所谓的肺肿瘤，就是肺腺癌的这个，有点可怕，是在中南部很高，而且在高雄的死亡率是最高的。那这跟这些的废气。有人讲说那就是汽车排放了，那有人讲说是空污了，那到底是什么呢？这个台湾是一个很特别的地方，我们常常因为医学界常常拿美国的资料，其实就是我们的圣经啦，我们都是拿美国的资料、国外的资料，可是台湾有很多别人没有的，台湾有这么多的宫庙，这么多的婆婆妈妈，3天有三不5时就去拜拜上香，对，龙山寺现在为什么不烧香呢？不烧香，因为 PM2.5很高，龙山寺 PM2.5最高的时候是几千呢。大家觉得那个香烟袅袅、烽火鼎盛香火鼎盛很棒，可是那都是空污。所以台湾这件事情，说香火鼎盛这件事情，别的地方没有。我们的机车超过1000万辆，过去它的环保标准都不够，对不对？机车这么多就在你旁边，
大家在马路上应该也清楚那个空污有多严重，尤其是这些老旧的机车。当然现在越来越好了，所以我们的机车千万辆，我们的香火鼎盛啊，我们的地又小，这个火力发电厂就离你家没有，我们要开发土地就越往那些边的地方去开发，那个地方就是电厂啊，那你怎么办呢？对不对？所以这些电厂就在你家旁边，你没那么大的地，对不对？那你的这个机动车辆的排放啊，加上这些这个香火，还有家里面的油烟，大家就是这个葱爆牛肉啦、爆炒啊，什么这都是我们跟别人不一样的事情。所以其实这个台湾过去哈，以这个肺癌来说，我们常常在困惑的一件事情，就是年轻女性啊，就是女性的肺癌的比例非常高，她都不抽烟，奇怪了啊！武打家罗曼菲肺癌死掉了，大溪人我们桃园之光凤飞飞小姐，她也是肺癌死掉的，那为什么她没抽烟呢？对不对？那所以这个是一个问题。但是我们现在的台湾的学者，中研院的学者哈，其实已经做出一些研究了，他发现的确。我们的女性身上的确有一些基因，它对于防腐剂太多的，对于空污它特别脆弱，容易引发突变。那当然这个后面就会发生肺癌。所以我们的问题是这样，你现在看到我们做的这些肺癌筛检这些工作，结果成果还不完全看到，但可是你只要继续追踪，因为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肺癌不是昨天才发生的，是过去30年、40年累积下来的，它不是一天就会变成癌症，不是这样。可是你在这个很脏的环境、空污，你吸了很多 PM2.5以后，你慢了10年、15年啊，你就容易得肺癌，加上一些基因的问题，就容易得肺癌。所以我们等于现在是在把过去累积下来的肺癌，借由这样的方法，赶快拼命挖出来。挖出来的、检查了、做好手术了、都结束了、都解决了以后呢，我们接下来会看到什么？再过5到10年，我认为就会看到台湾的肺癌死亡率会大幅下降，因为等于我的债都还清了，对不对？但是我不再欠债了，对我的肺癌的人数，这个真正的国病就会被我消灭，好，那就会被我减少。因为我们看，我们这个是从 AI 开始谈起，可是台湾是一个战争风险很高的地方。战争风险高，您过去在谈的时候，也把我们的能源跟战争的韧性整个结合在一起。那你也提到说，如果按照现在的做法，我们很妙，就是说，我们一直在强调战争韧性，我们要强调我们这个战争的一个准备。是。可是我们在强调战争韧性跟战争准备的时候，却让我们的能源安全暴露成一个最脆弱的一个环节。对这个我了解这个，因为我们台湾所有的能源几乎都是要靠进口。所以核燃料要进口，煤要进口，天然气要进口，油要进口，都是要去靠进口。可是进口以后，你能够放多久就变成一个问题。因为如果你的敌人想要封锁你，我就要让你饿肚子，让你没有东西可以烧，那我就要跟你撑嘛。看起来中国现在就是用封锁。对啊，他可能用封锁，就好像伊朗在封锁荷姆兹海峡一样。那你能撑多久？我如果我如果都烧天然气，我只能撑11天。我烧煤，我能撑60天，我烧油可能撑2个月，可是我如果烧核燃料的话，我可以撑1年半。所以今天假设台湾四面全部都被人家团团围住，可是我的核1、核2、核3、核44个电厂全部都还在发电，那我还可以撑600亿度电。600亿度电，以我们现在的这个状况来说，我们大概1年大概要花3000亿度，所以好。所以1/5的时间你有电，另外4/5你没电，可是其他的状况全部都是没电，因为你都没有燃料了，全部都被人家封锁了。但会讲说你会攻击核电厂啊？攻击核电厂是万国公罪。现在俄乌战争打了这么久，他也不敢打核电厂，他只有周边设施、周边的接电的地方。对，他也不敢打，因为打核电厂是因为战争的目的后面一定有政治目的，战争不是要让你毁灭。让你这个地方寸草不生，它不是这个目的。你打了核电厂，它就寸草不生了，何必呢？对，战争是要达成政治目的。所以俄国打乌克兰再怎么打，他核电厂他不敢打，对，打了这么久了，他也不敢打，对不对？那以色列也有核电厂啊，他也不敢打。不要说核电厂，核设施他都不敢打。美国也不敢打伊朗啊，当然伊朗他因为他还没做出来，可是伊朗打他也避开这个部分，因为一旦打了。那就是真的那就是血海深仇了，完全无法回复了，对不对？我们现在的面临的这个状况，没有仇恨，没有这么深，对，没有人想要做这种事情。对啊，在我们这个节目之前呢，我们问我们的小朋友，你们现在对于能源来讲，他们只担心什么？会不会影响到我的网络？
会不会影响到我的 AI？你们跟我说，我们年轻人讲说，为什么您作为一个传道者，您本来医院你好好的，您当了副院长，你给院长这个上去，你为什么要去投身到这样的一个工作上去？这个到底对来讲是一个什么样的 mission？ 然后这个对台湾来讲，或者对我们的未来世界，到底是多重要？因为我个人认为最大的问题是这样，台湾现在高龄少子化的问题呢，台湾老实说，真正的好光景，能够还有的好日子，就剩下这个20年到30年。30年以后呢，大家可能不清楚，30年以后台湾的人口就掉到1700-800万了。我再透露一个可怕的数字，桃园的人口3年内会超过台北。3年内，2028年到2029年，台北市长可能听得不太高兴，不过这是事实，因为我们的人口在增加，他们的人口在减少嘛，所以台湾高龄少子是我们一个社会面临的一个大的问题。那所以我们怎么去应付这个最可怕的危机呢？那就是想办法让我们这一代的人让我们看得到在座的所有的小朋友们呢年纪我现在60几岁，可是现在60几岁、50几岁、40几岁、30几岁的人，能够在这个时间不要再想太多未来的事情，能够在这一段时间让大家能够保持幸福，保持快乐，对不对？所以我们现在手上的钱要尽可能的善用。所以其实讨论来讨论去，就是因为我们的问题这么多，我们的少子化、我们的经济、我们的这个交通、我们的教育，这些都需要钱。我考虑的只是说，那我钱应该怎么花？我与其去拿去买电，还不如为什么不去来改善我们的教育，改善你们年轻人的这个购物，对不对？我让每一个年轻人，你都不用担心房子。对不对？这个社宅我拼命盖，或者我就租这些房子，让你能够好好的安居乐业。30岁、28岁就考虑想结婚生子然后让你过好日子，去玩，不要一天到晚把你的积蓄通通拿去买房子，然后被这个房贷压得没力气了，对不对？也不敢买房子也不敢生小孩，那这个对国家来说绝对都是坏事。所以其实我讨论其实只是资源配置。今天如果有任何的方法可以把这个资源配置做得更好，我也不要核电了，对不对？今天如果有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仙丹，我就这样做。可是没办法，我们现在就必须在这些我都不喜欢的选项里面去选一个。那我也不是都要它，因为我也不可能要它。台湾你想要盖核5、核6、核7也不可能了，没有了。这就是我们的天然的限制，怎么办呢？台湾要不要继续走 AI？ 我们的年轻人要需不需要能够继续发展我们的教育、我们的交通、我们的这个相关的这些应付气候变迁的韧性，要不要更强？这都需要钱。好。如果没有 AI 时代的来临，可能我们对于现在的能源，我们还可以苟且，我们还可以这样子这头慢慢的过下去。可是我们再来看这张图，这是黄仁勋特别不断在任何场合里面提到，它就是5层蛋糕，最底下的就是能源。你没有底下的能源，你上面的 AI 完全不能建构。所以那个已经不是我们闭着眼睛，我们遮着眼睛鸵鸟，我们就可以躲过的，不行。我觉得就像刚刚副长讲的，我们可以自己做晶片，我们可以自己封装，我们可以盖这个所谓的资讯中心。可是呢，我们居然没有电可以帮台湾来盖这个资料中心。我真的就想到我们小时候看的那首诗，一个养蚕的人到了城市里面，满街的罗衣人，没有一个是做养蚕的，那种伤痛，我们不希望我们未来的小孩子来感受这样的一个悲哀。那非常谢谢副长参与我们讨论，谢谢。电视看不到的独家内容，锁定 YT 宝洁怎么说，每周3、4晚间6点独家上线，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加入会员，按下超级感谢，听听宝洁怎么说。